雨声是源于自然的白噪音，就好像摇篮曲。忙碌了一整天的你，好好睡上一觉吧，给自己充电，别忘了手机也一起充电。希望每个清晨叫醒你的不只是城市的喧闹，还有鸟语花香，足不出户在家也能听见自然的美好，海浪、风、雨、林间、鸟语、蝉鸣和流水。智霖 Coltel 无线充白噪音音箱，随心聆听自然之声。